今次野猪行山就带大家去行比较热门的地方龙脊，而下一集我们就会经鹤咀山落石澳，非一般的郊游路线，因为有部分的路段是需要攀爬，全程总共 7.3 公里，我们总共用了5个钟头去完成。给少少时间我介绍一下我自己先，我是 Swallow 猪野猪，我的频道除了会讲解行山路线之外，亦都会讲一些行山的小贴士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做以下的动作啊，点个赞，再订阅我的频道，嚟紧就唔会 miss 咗我的影片。要去到出发的地点，我哋需要在筲箕湾巴士总站搭9号巴士，第9个站的哥连臣角落车。落车之后直行少少就会去到石澳郊野公园入口，沿楼梯上山方向直行。我哋今集系会由惩教所石澳郊野公园牌坊开始出发，行到去大浪湾同打烂晴顶山嘅分叉口位置，就会转上山林路去到哥连臣山嘅标高处位置，之后就沿呢个山脊位置先去云枕山，再去打烂晴顶山，最后就系石澳山标高处位置，非官方嘅山路落山之后。沿引水道落到石澳道同鹤咀道的分叉路口，今集的路线大约是 4.6 公里，需要上升370米，再下降430米，期间我们是会经过3条标高处，我们总共用了2个半钟头完成。我们现在去第一个目的地哥连臣山的标高处，由头先转入山林路位置开始，到我们上到标高处的位置，这段路大约500米咁长，需要爬升140米，整个路段都是不断向上爬升，是有一定的斜度的，建议大家在这些位置慢慢行，其实大约30分钟就可以到了。温馨提示一下先，去到标高处的位置是会有两条分叉路口，左手边那条是落回去马塘坳的，右手边又或者叫做直去那条路线才是去龙脊，所以去到标高处影完相之后，记得认清楚自己的位置。哇，咁快就到达第一个目的地啦，哥连臣山标高处，跟住就开始进入我哋第二个路段，亦都系第二个标高处嘅位置。嗰度就系打烂晴顶山，呢一段大约2.2 K 嘅路程，我哋系总共要上升130米，再总共下降到190米。因为这一段路我们是沿山脊需要经过3个山坡，步况虽然是比之前的容易，但是上上落落的位置就比较多，差不多去到打烂晴顶山的位置就有一大段的楼梯位置，这一段路慢慢行大约是需要1个钟头的时间。在这个时候就讲一讲今天的路线资料先，我们今集的路线是讲龙脊，其实是位于石澳郊野公园里面的一部分，而真正属于龙脊这个位置，其实是只由这个云枕山去到打烂晴顶山的一段山脊，因为那个路段的山坡高低起伏，远睇就好像有条龙在那飞的感觉，就将这个山脊叫做龙脊。在路线安排方面，如果是跟回官方路径来讲，龙脊郊游径的起步点亦都是港岛径的第八段，会在土地湾出发，行大约一个钟头上到打烂晴顶山，再经由哥连臣角山路段落返去大浪湾的位置，全长大约 8.5 公里，需时大约3个钟头。如果不落去大浪湾的话，去到哥连臣山路段的时候，在大潭峡的惩教所位置石澳郊野公园入口离开亦都可以，而我就比较喜欢在这个大潭峡的惩教所出发。无论你是跟这个官方路径，还是好像跟我今日的路线来行，大潭峡起步人比较少，行官方路线在土地湾位置离开方面搭车都比较方便。我今次选择的路线除了可以上埋哥连臣山的标高处之外，还可以将整条龙脊完全行晒。我们现在走的位置其实就是由哥连臣山沿这个山脊去到云枕山之后，
再由云枕山的山脊去到打烂前顶山，最后会去到石澳山标高处的位置。我今天行的这一段路线会比官方的路线更加完整地行完整个龙脊，因为下一集的路线我们就会由鹤咀道出发，经鹤咀山落波板脊之后再去石澳沙滩，过了这段楼梯之后我们就来到龙脊的观景台。辛苦了一轮之后，见到这样的环境，心情立刻好翻晒啦。而且最辛苦的路段都行晒啦，所以星星开心到飞起。由观景台的位置，我哋大约行多100米，就去到呢个标高处的位置啦。恭喜晒星星嚟到打烂晴顶山啦！嚟到呢个位置，亦都代表我哋今集的路程已经完成了一半。跟住就要去我哋第三个目的地，亦都系我哋第三条标高处嘅位置进发。呢一段大约系1.1K 嘅路程，需要下降60米，再上升90米。比起先前嘅路段，由而家开始嘅路段就比较沙石化严重，所以行嘅时候就要特别小心。呢一段亦都系我觉得最靓嘅路段，因为可以好近距离咁睇晒成个石澳之外。尾段近这个标高处的位置怪石又特别多，龙脊出名的地方除了它的山脊似条飞龙之外，路段也都比较轻松容易。打烂晴顶山的高度大约是284米，而云枕山的高度也都是265米，咁上紧只需要爬升100多米的高度就可以见到咁靓的景观，而且山坡的起伏又不大，是一条简单容易又可以看到靓景的路线。另外就是上到来之后见到的景观，左手边方向看到这个柴湾的歌连神阁、大浪湾、石澳，远处还可以看到这个东龙岛。山路直望去到最远的位置就是鹤咀，而右手边的方向就是赤柱、大潭和南丫岛的位置。因为这几个原因，外国的传媒选了龙脊为亚洲最佳市区远足路径。在这个时候就讲一些装备的事项先。舒服透气的衣服、防风的外套、保护双手的手套、最少2L的饮品、补充体力的食物、地图、电话和后备电。就算不懂看地图，最少都要懂得看自己当时那刻的位置。跟住就是防晒用品，如果大家有留意片段都发现今日的路线其实曝光率都比较多的。防晒霜最好就在出发前半个钟头查好。来到今集第三条标高处啦，个景是不是好靓呢？最后这段大约560米的路程，我们是需要下降140米，我们大约用了20分钟的时间完成。嚟紧落山的位置就是今集里面最难的路段，所以大部分的路况都会影晒俾大家睇。因为依一段路行的人就比较少，所以杂草就生得比较多。建议嚟行依段路的时候咧，着翻条长裤会比较好，咁对脚就冇咁易被刮花。另外嚟到依啲下降的位置，又或者是沙石化比较严重的位置。下降的时候最好就找到3个平衡点，再移动第4个点，必时都要记住安全摆在第一位。下降到尾段的位置呢，会有2段比较大的石墙位，去到那个位置会再告诉大家听怎样落是会比较安全。落山的时候就继续讲回装备先。个人认为行山最重要的装备就是一对安全的行山鞋，因为对脚有啲咩事嘅话就唔使行啦。乜嘢系叫做安全嘅行山鞋呢？
如果你只是会行石屎路的郊游径，又或者只会行一星或者二星的山路，一对普通的波鞋都应该 OK 的，因为路况是比较安全，而且行程的长度是会比较短。但是如果你行到好像龙脊这些或以上的级数的山的时候，就最好穿回一对安全一点的行山鞋，又或者是保护性更加高的登山鞋，因为行山鞋和登山鞋的鞋底是会比较硬，鞋底的狗牙齿也都比较高，找地性和防滑都会比一般的波鞋好。另外也都有朋友问过跑山鞋和行山鞋的分别，其实最主要的分别就是跑山鞋的鞋底是会比较软身，鞋底的狗牙齿也都比较浅，是因为方便跑山的时候的灵活性比较高。登山鞋和现在一般的行山鞋最大的分别，设计上登山鞋大部分都是中筒至高筒，鞋头和鞋边的保护比较高，而且在设计方面他们最主要是要保护你的鞋跟，防止咬柴。跟着就是防水功能方面，专利物料的防水功能是比较高，但是价钱就自然比较高，而在防滑的物料方面也都是相同。所以在拣选行山鞋的时候，就按照个人的需要来决定。接下来就会去到这个大石场的位置了。这个位置除了是一个很漂亮的影响位之外，来到这个位置就要特别留意，比较容易下降的位置在我们的右手边方向。接下来星星就会为我们示范下，没有做好安全动作就下降，大家千万不要试。你自己话事啊！喂！记住在我影佢的地方就可以轻易落到去。如果在佢嗰个位置下降，谨记安全的做法是要找到三个平衡点，再慢慢移动第四个点，安全下降。千祈不要犯这些小错误而导致自己受伤。但是如果去到一些悬崖的位置或者比较高的位置，后果就会很严重的了。接下来就会进入第二个大石堆的位置。来到这些位置的时候呢，就要懂得运用自己对鞋了，不要只是用鞋头或者鞋尾，将整个重心平均放在对鞋上。最好的方法就是乌低身慢慢下降。过了大石之后，右手边就有路可以落到引水道位置，去到分叉路口右转，转完引水道位置就会有楼梯落回去石澳道，而我们就行水渠的位置落回去这个河嘴道。今集的片段又差不多了，如果大家对今集有什么问题的话，记得留言告诉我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给个赞再订阅，还有按钟仔，接下来就不会 miss 了我的影片。再次在这里多谢星星，我是 Swallow 猪野猪。